挑战在爸妈房间偷吃不被发现。要是这时候爸妈醒了，得吓死。我来了，姐妹们，要了一个生腌小标志，红波虾、烤鱼头、鸡蛋皮皮虾，还有虾。今晚的重磅嘉宾闪亮登场。黄焖鸡。这得叫冰玉皇。深夜快乐夜宵开始了。完了，要被老爸发现了。原来是翻身呀！比我手掌还大，比脸还长。人下之后，那样的是字面来头，一口单词先吃。好 Q 好弹牙，然后这个肉是甜甜的。好大好饱了，小大红虾开屏了，继续看一下。吃个饭太难了，姐妹们，彩虹皮皮虾颜色好漂亮呀，前脚还在咳嗽，后脚就打呼噜了。这种太嫩了。算了，没被发现，但把我吓坏了，家人们。现在吃饱是不做噩梦了。一轮吃小 K。我是辣妹，要吃爆辣。太香了。我只能勉为其难多吃点了。吃个鸡头，鸿运当头。真的好，真的是。